一天班了，谁还爱自己手动搓内裤、内衣和袜子呢？只想躺在床上一动不动。直到呢，我拥有了这个迷你洗衣机，然后呢，从此我的内衣内裤都是用它来洗的，真的是很方便。而且呢，它比手搓的要干净很多。像它这款呢，小巧轻便，不占空间，宿舍呀、住房呀、家居呢，你都是可以用到的，轻松放置，不占地方。而且呢，揉搓非常的洁净，它是5维轮涡，旋转键非常的大，吸齿板充电，顽固的污渍都可以轻松的搞定。它这里边呢是一键启动的，老人小孩呢都可以轻松使用。一般呢，我们的内衣内裤袜子呢都是分开洗的，所以说呢，我们可以在家里边多备几个。像我的男朋友呢，他自从有了这个东西之后，他的袜子主动自己承包了。